就这样啊，咱们这个大酱就抹好了。这个大辣椒咱们顺便就直接就搞里头，再来上点油温小葱子。小香菜，再来上一把。这个小萝卜菜，再来上一把，这样就可以包了啊。有史以来最大的菜包啊！看看从哪下口，别为什么会这么大？是我技术好还是啥好？成花。菜叶太大了。